I choose rich every fucking time. Let me show you everything I know. 今天我们重回 TV 的相关功能介绍，来到警报相关内容。警报是 TV 的一个核心功能之一，也是辅助我们看盘的一个极佳选择，可以解放我们的双手，节约我们的时间。那么，如何更好的利用警报功能呢？首先，我们要明白，警报分为建立、管理两个部分。建立分别4种类型的警报：价格、绘图、指标、策略。建立页面分为设置和通知。我们先看到设置页面，条件栏可以设置2个变量之间的关系，比如穿过、下穿、上穿、大于、小于等关系。触发这一栏则代表着满足条件栏之后什么时候才会触发警报。举个例子，大家常说的站稳某个价格，则可以通过条件栏选择大于，触发栏选择每根 K 线一次，再收盘价，这样就只会在每根 K 线结束后，若价格还是大于您设定的条件，才会触发您的警报，向您报警。警报名称，比如您建立了好几个警报，是您将该警报区别于其他警报的标签。消息栏，您触发该警报后 ，TV 向您发送的消息内容。我们再来看到通知栏，根据您的需求，您可以选择不同的通知方式。设置警报时，一定要注重您选择的通知方式，否则可能有时候您会没有按您所期望的方式收到通知。接下来，我会非常快速地为您重复以上几种不同警报的建立过程。好了，这就是警报建立的全部内容了。管理，我们先看到右上角的3个点，我们可以批量开启、暂停、移除警报，也可以按照建立警报的类型进行筛选，等等自定义的筛选方式。下面我们来看到具体警报，同时可以暂停和移除。重点是这里的齿轮，也就是编辑。点开后，我们又回到我们建立页面的设置，我们可以进行对建立警报的设置修改。好了，这就是警报功能的相关内容了。更进阶的相关事项，我会在后面的视频为大家进一步介绍，请大家期待。感兴趣的话，可以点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不错过更新。有相关的疑问和需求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或者扫描屏幕的上方的2维码，或通过视频简介中的群组链接加入我们的群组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最新动向。